那反应类型呢，科学家有定义说，失去电子的话就是氧化反应，对，这是科学家的定义。那得到电子的就是还原反应。那同学，老师在这边给你们一个记法，就是老师先牺牲当一下镁原子，那黑板就当氢离子。那我是当镁离子，然后黑板是当氢离子。好，粉笔是电子。那老师有一天就把那个粉笔就丢给黑板了。那这是发生了什么反应呢？老师，我是镁原子，所以我把这个粉笔丢给了黑板，我就是失去电子。失去电子的话就是氧化反应。那黑板呢？黑板就是得到这个粉笔嘛，它就是得到电子，所以它就是还原反应。那我们会发现，氧化还原反应其实它是相伴发生的，就是如果我丢出电子，另外一个就会得到这样。好，那什么剂呢？什么剂的话，也有一个背法。那我想问一下同学，催化剂是催化别人还是催化自己？我要问燕群苏同学。怎么了？催化剂是催化别人还是催化自己呢？催化别人。对，催化别人嘛，对不对？所以，那我们可以用背的，不用背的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镁，它是帮助氢离子做什么？还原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它是还原剂，它这个镁就是当还原剂。那这个氢离子呢？氢离子就是帮助镁做氧化反应嘛，所以它就是氧化剂，这应该没有问题。那同学，老师已经帮你整理好表格，所以应该遇到的所有问题都没有问题了。好，那在这边先举个例子，小小的例子让大家练习一下。这个在那个学习单上面也有，要看一下。那它这个例子就是铜线泡到硝酸饮里面，那你有发现老师这个地方没有平衡吗？整个反应式是没有平衡的。那个学习单上面有写，那怎么平衡呢？我们可以先看，我们可以练习一下平衡，是平衡之前的单元就有教过。那我们发现这边有2倍的硝酸，所以我们这边要乘以2，这边的硝酸1个，所以要乘以2。那我们发现这有2个银，所以这里就要乘以2。那我们就完成了平衡。那老师刚刚已经有说过，就是我们其实这也看不出来它是氧化还原反应，但它其实是个氧化还原反应。那我们到底怎么看呢？刚刚有教过是要先看它的什么？先看它的净离子反应式嘛，对不对？应该没问题吧？就是刚刚教的净离子反应式。那净离子反应式要怎么看？要先写出它的价数。对，我们看一下这个价数，硝酸根的价数是几价呢？我要问幼如菜同学，硝酸的价数是硝酸根的价数是几价？负1价。好，因为我怕同学不确定是负1价，那我们在这边再做一个例子 ，HNO3 应该大家都知道这是硝酸嘛，那氢大家都知道它是正1价，所以硝酸根是负1价，所以硝酸根在自然界通常都是带负1价，所以这里就是负1。银的话就是正1嘛，这应该没有问题。好，那这里呢，硝酸根也是负1乘以2，所以铜是带几价？正2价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我们是不是就可以写出净离子反应式了？对，我们把价数列出来就可以写净离子反应式了。好，那这个也是要写在学习单上面的，同学记得要动笔写一下。那元素就直接写下来 ，Cu 加上银的话是2倍的 Ag 正变成 Cu2正加上2倍的。那写出这个是不是就已经可以看出它是氧化还原反应了？对。那我这边要再找一个同学上来写一下，铜是发生氧化还是发生还原？我要点子毅菜同学，来吧，这个铜是发生氧化还是还原？
你看得到吗？这个变成这个。来，如果不会的话，就看一下这个表格。老师他说氧化。他说氧化，没错，它就是发生氧化，因为它是失去电子嘛，所以它就是氧化反应。对，好。失去电子。那银呢？银就是相伴发生嘛，所以它就是得到电子。好，那我再帮各位统整一下，因为这个大家都回答得很好。那我帮大家统整一下，氧化还原反应其实就是有牵涉电子的得失。这个在学习单上面有很大字，应该都有看到，我把它放得非常大。电子得失。好，那老师教这边的话，要开始教应用了，就是我们都学一些基本的观念之后，我们要开始上应用了。好，应用的话，第一个是九测，但是九测这个单元这个比较困难，我想要希望同学可以回去做一些资料的查询，然后下一次上课的时候再带过来跟我一起讨论。好，那我们就先进入炼制金属的部分。炼制金属，同学有听过炼制金属吗？可能没有听过，但是我这边可以跟大家说，炼制金属其实没有很难。炼制金属其实用一个方程式就可以结束了。如果我要炼铁的话，好，其实很简单，这个就是铁矿石。铁矿石是比较不纯的铁，铁矿石。铁矿石是一个比较不纯的铁，然后遇到一氧化碳的话，它就会把这个铁矿石做还原。那我们除了用一氧化碳的话，我们还会用煤胶，或者用煤胶也可以。好，那我们是怎么做还原的呢？你是不是要先看出它的净离子反应式？我要问雅芳施同学，我要问一下你这个你会写这个铁的价数吗？铁的价数你会吗？不会。好，没关系。老师在那边跟大家说一下，先问这个氧的价数就是负2价嘛，水的价数不是 H2O， 那氧是氢就是正1乘以2嘛，所以这氧就是负2价，应该没有问题。对，所以负2乘以3就是负6嘛，那铁就是正3价，这个铁就是正3价。那元素的铁呢？元素的铁是几价？0价嘛，对不对？大家应该都知道这个非常简单，0价。那我们是不是就可以写出净离子反应式了？好，我们来写写看净离子反应式。位置有点小，写在这里。净离子反应式。好，那净离子反应式怎么写？铁3正2倍的铁3正加6个电子，变成了2个铁。那这个是什么反应啊？得到电子，得到电子是什么反应？可以看一下，得到电子就是还原反应嘛，应该没有问题。所以它这里是还原反应。好，得到电子就是还原反应。那我们就可以把不纯的铁矿石还原出来，变成纯的铁，应该没有问题吧？同学有问题吗？应该没问题。好，那老师在这边画一个非常精美的图，那同学可以翻一下学习单的背面，有一个高炉的图片，我这边画一下图。老师画完了。我们会把铁矿石放在这里，然后铁矿石就会经过输送带上来。然后到这个高炉里面，那高炉它是高温的，然后里面有一些一氧化碳跟煤胶。对，那这个铁矿石进来高炉之后，它就会被还原出铁出来，所以这个也是一个氧化还原反应的应用之一。那现在要介绍最后一个最精彩的氧化还原反应的应用，是脱氧剂。
那脱氧剂大家有看过吗？在食物包装中里面有一包脱氧剂，这个干燥剂、脱氧剂都是一样，干燥剂比较不一样，但是我今天要介绍的是脱氧剂。那食物包装中的脱氧剂就是可以防止食物腐败嘛？那怎么防止食物腐败呢？老师在那边画一张图让大家可以理解。食物，对，老师画的不是很好看。食物，然后食物包装，然后里面很多氧气。对，食物包装里面有氧气，我画的比较浮夸。好，那我老师有准备脱氧剂，就在这边。好，这个脱氧剂在这边。那大家知道脱氧剂的成分是什么吗？可以看一下学习单，我上面就已经写给大家看。脱氧剂的成分是铁粉。好，脱氧剂。脱氧剂的成分其实是铁粉。那大家知道这个脱氧剂这个铁粉可以干嘛吗？吸收氧气，很好。我听到一个最想要听的答案，它是吸收氧气。那它怎么吸收啊？它是发生了一个氧化反应。对，氧化，它是发生了一个氧化。它把铁粉因为受到氧化还原反应，就是吃掉这些氧气之后，它就被氧化成氧化亚铁。对，所以我们慢慢的氧气就会越来越少啊，这样就慢慢的被这个脱氧剂吃掉嘛，所以就会变氧化亚铁。那这样就可以防止食物的不要被腐败这样子。那老师在这边先征求一个想要吃铜锣烧的同学，有谁想要吃铜锣烧？快点快点！谁？哦，耀宏想要吃铜锣烧。好，同学，你现在把铜锣烧打开。对，不要现在把它吃掉。哦，没有，其实要叫你把那个脱氧剂拿出来。对，好，然后你现在开始摩擦它，就是这样摩擦。对，就把它这样摩擦，用力的，就很像暖包这样子。你有没有感觉它好像在发热？哦，没有，我们不是邪教团体。好，有没有感觉它在发热？有吗？有热的感觉吗？没有。怎么会没有？老师刚刚玩的时候有。真的吗？那我再用一下，等一下。哇，破掉了。好，顺便看一下里面是铁粉，好不好？顺便看一下。它也热的，你可以摸摸看。那可以摸摸看，对。它是铁粉。这样。对，这是意外。哦，有热。好，那个铁粉其实很安全，就不要害怕。那老师在那边讲一下。微热。那老师，等一下。老师是因为这个铁粉，我要让大家看一下里面的包装是什么，所以老师随身都携带放大镜，好不好？老师要带放大镜放在这边，好，看一下这个铁粉脱氧剂变大。好，我们把脱氧剂放大。好，脱氧剂已经被放大了。好，那脱氧剂里面是不是就有铁粉嘛，对不对？那有些是不是已经氧化成氧化亚铁了？这刚刚有说。同学不要紧张，同学。氧化亚铁，是同学，好兴奋了。那这个脱氧剂里面是有些被氧化成氧化亚铁，对不对？那还有一些还有铁嘛，对不对？那同学要听这边，同学听这边，那个因为食物包装中的氧气比较低嘛，浓度比较低，那外界是浓度比较高，不太可能包装里面浓度比较高，不太可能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它是里面比较低的。那这个脱氧剂里面的铁是不是有些已经被氧化成氧化亚铁了？那里面还有一些铁可以作用嘛？所以你拿到空气外面来的时候，外面有很浓度高的氧气，那这个铁粉就会跟这个氧气去作用，对吧？那这个反应其实是放热反应，对，它是放热反应。所以你反应的就是如果你的铁粉里面还有铁的话，那它就会反应。但是如果你发现你打开去戳这个脱氧剂，发现根本就不会热，那代表你的食物包装里面其实氧气就已经很多了，它就反应完了。对，同学，那今天就是上到这里。那我的学习单后面有一个课后学习单，有三个基本题，然后有一个是加分题。那加分题是希望同学可以去上 YouTube 去看一下有关氧化还原反应的影片，那从里面都可以找到答案。那下次上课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来讨论一下。那同学如果下课后还有问题可以来找我。那今天就上课到这里。